欢迎锁定这一节《晚安台湾》，我是陈佳怡。新闻首先马上为您带来今夜最新消息：空军2架 F-5战机今天在屏东外海发生了擦撞坠海事故，现场持续搜救当中，希望能够找到目前失联的飞官潘颖尊，并且发射了照明弹照亮海面。但因为现场天候状况不佳，而且最大阵风达到10级，海边风浪也非常的大，大约来到4到7公尺的浪高。这样恶劣的天候环境对于救援工作绝对是一大考验，但国军弟兄没有放弃任何希望，期盼能有好消息传来。发射照明弹照亮海面。22号，空军发生2架 F-5战机擦撞坠海，其中1名飞官8万获救，送医不治殉职，但还有1名失联上尉飞官潘颖尊，把握黄金搜救72小时，彻夜搜索。空军人员到场，将寻获的其中1架飞行座椅残骸收回存证，但离坠机海域最近的屏东港州港口村，最大阵风达到10级，加上沿海风浪大约4到7公尺，恶劣天气对救援工作是一大考验。第一时间知道了后，基地就立刻通知了他们的家人，并且接家人到基地里头，跟他们说明初步的情况。空军司令熊上将也到达基地了。那据我所知，他已经跟亲属见面了。全民集气为失联飞官潘颖尊祈福，国军和海巡弟兄更不放弃任何希望，把握黄金72小时，期盼能有好消息。记者屏东做报道。